而这起重大伤亡事故涉嫌肇事的义祥工业社负责人李义祥，原交保裁定被撤回重裁。李义祥在四号下午被刑警从住处带出的时候呢，他发表道歉声明，一度哽咽，差点中断。本人在此深表懊悔，并致上最诚意的谢礼。义祥工业社老板李义祥走出自家门口，对着镜头恶毒道歉，哽咽到快说不出话。本人一定会配合检调的调查及侦办，负起应有的责任。原本花莲地院认定他没有串供可能，湮灭证据机会不高，裁定交保候传。地检署抗告成功，李义祥恢复自由身，不到一天再度被押解开庭。高院法官认为这次意外死伤惨重，李义祥也有指示他人伪造文书的记录，恐有逃亡灭证可能。评估他的财力、家庭状况，50万保释金并不相符，撤销交保。他们怎么样做，我是不晓得，但是。得标厂商是中心，你知道没错，这样，然后啊，只是现场在管理的是这个主任。知情人士透露，建案得标厂商就是东兴营造，实际管理者却是义祥工业社，疑似是借牌互利共生。但是因为营造业本来就不能借牌这样，所以他们一定还是有他们的方式，就是可能说哪一部分借给你，哪一部分借给你，这样按你管理之类的。李义祥疑似违法兼任东兴营造工地主任，违反营造业法，负责人不得担任工地主任的规定，最高能重罚100万，工地主任的资格也要送台铁顾问公司审核，台铁不可能不知情。最后本人再次诚挚的道歉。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又被曝违法借牌，如同失速的列车更加失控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谢谢，辛苦了。